Fox 非常著名的节目主持人卡尔森，他在节目当中呢去批评了美国军队目前的一些政策，结果呢他的一些观点遭到了美军内部的一些人士，包括呢官方推特的直接的批评。这件事情呢被外界评论呢是美军杠上了媒体人。那么除了这个之外呢，还有另外一件事情，就是民主党的人去见了共和党的人，然后呢带着一位全副武装的国民自卫队的人员呢到了乔治亚州的 Green 议员办公室，而且呢让人家议员办公室的工作人员呢和这位美军的人呢直接进行对话。那这些事情呢其实是引起了轩然的大波，保守派呢对美军这样的一种行为，特别是官方的这种行为呢提出了强烈的批评，认为这是一个危险的开端。那就在昨天呢，共和党的领袖麦卡锡直接呢在他的推特上面发表了一个可以说是一个声明，他要求呢美军停止这种所谓的政治化。那今天发生了美军直接公开媒体人的这个现象，作为您也是曾经部队中的一员，能不能给我们谈一下您自己亲身的感受，包括呢从一个时事评论员的角度上你怎么看这个问题？首先一点非常明确的话，作为现役的军人，特别是如果你是穿军装的时候，如果你参与政治活动的话，这个是绝对不允许的。所以这个事情是可以说以前没有听说过的，就是说你作为现役军人被作为政治人物的这个游说的筹码，把你带到国会里面去见议员等等，而且你并没有得到上级的这个批准的这个程序，这个是很罕见的。因为一般的军人的话，如果你全副着装的话，就是正式的国会的听证，得到各级的这个国防部的官员的批准，你才能够这样做的。那一般的军人绝对是不会穿着这个正式的军服进入国会的这个场合的。所以这个是相当违反军队规定的一个做法。那如果参与这样做的这个军人本身回到部队以后应该会受到处罚的，严格的来说是。那当然现在如果被一些极左的力量就是推动来做，也许这人可以逃过这个军纪的这个惩罚，但是本身这个事情的做法就是体现了现在军中也有相当多的这种比如极左的力量在其实是用政治来干预这个军队的一些运作。小旭博士，我插入一句话因为你在部队当中服役过，所以呢对于一个服役的军官或者是普通的士兵的话，你们应该进行这方面的宪法或者是这种职责的一些教育，除了纯粹的军事方面的。所以你刚才提到了你穿着军服的时候是不可以介入美国的政治的，这是每一个军人或者是军官都应该知道的，对吗？对，军官和士兵都要知道的这是很明确的。就包括比如说你在正好你到华盛顿地区旅游你看到有机会，如果你是作为平民的这样的着装的话呢，那你个人参与的话，你不代表军方是可以的。因为最根本的一点就是说，你一旦穿上军装，正式的军装出现的话，你就是代表军方，这个是不允许的。所以我可以合理的质疑，这绝对不是来自一个个人的行动。因为呢在麦卡锡的这个声明当中，他为什么要在昨天发布了这样一个声明，就是因为呢他直接点名就批评了国防部长这个奥斯汀。那因为呢就刚才我提到的，就在昨天民主党的关岛的议员他直接带领着这个国民自卫队的人员呢直接进入了另外Green 议员的办公室里边去做了这样的事情。所以他带领这个国民自卫队的人，那这位国民自卫队的人他能够听议员的这样命令去做吗？而且呢他去跟 Green 议员的 office 的这些 staff 呢去讲话，那么反过来说我可不可以理解这个国民自卫队他的行动也要请示他的上级，他得到了批准才可以做这件事情呢？严格的来说肯定是要得到上级的批准，所以如果上级给他这个批准，本身上级也是违规。那反过来说，这个人是不是没有得到上级的批准，只不过是受到这个关岛的议员的这个邀请自己就去了那这里面也是另外一种违规嘛所以总的来说，议员本身不知道这个军方不应该以这种形式介入政治的规定，同时呢这个士兵本身也可能是无知，也可能是故意违反，因为觉得有议员撑腰不怕所以这里面都是反正总体来说这个事情是相当反常的。所以呢今天这件事情呢保守派对此抨击的是非常的严厉，因为说呢这是在历史上没有发生过的这样一个情况。所以你给我们来介绍一下美国部队当中这种可以说是政治化，在过去和现在以你的了解是到底一个什么样的情况，那么包括呢
他 Cousin 他就直接讲到了，他说你们部队啊，美军啊，他也是不客气的，他说你们不去看一看中共在南海的这些扩张，你们成天搞这什么 woke 呀，什么这些觉醒运动啊，什么女性在部队里边这些事情，让我们这个部队变得更加女性化，你们搞错了方向。那作为一个评论员，他这样抨击，他这样去讲，有没有这个权利？那反过来，军方有没有这样的权利，从官方账号来批评我们这些媒体人呢？作为媒体人当然本身就有监督政府的这个责任，所以作为媒体人你点评军方的一个政策，甚至你点评国防的这个战略都是可以的嘛，所以有什么不行？作为媒体人你本身就有这样的一个宪法给予的这个自由。那对于军方来说，实际上军方的如果官方的账号参与这种事情的话，实际上是很罕见的。因为即使是军人作为个人，即使在你个人的这个 Facebook 或者 Twitter 上回应这种政治性的问题的话，都要尽量避免的，更何况是官方的账号。这种官方的账号你如果直接点评，你代表官方的立场，这个本身是相当就是违规的一种做法。那这个谁负责管理这些这个官方的账号，不管这次是 Marine 还是 Army， 那么他们如果是介入了对于这个 Tucker Carlson 的攻击的话，这个本身是相当反常的。这是反过来说明，就是说像你刚才提到的，就是军方实际上被这些极左的政治力量也是影响的很深的。因为这个 LGBTQ 的或者是女权化的这运动，其实对军方的影响也很大。所以在过去十年里面嘛，实际上当然军方就是被这些极左力量的影响，所以不断的改变军中对于这个 LGBTQ 的这个政策，从原来的 no axe no tail 到后来的就是可以说是更多的这种包容吧。然后对于女性的这个参军，过去 Marine 海军陆战队就特别是前线的这个是很就是不招女性的嘛，因为你作为一个前线的这个特殊的作战部队的话呢，如果比如说99%都是男性，突然有个女性的话，你会带来很多这个不便，训练方面的不便，生活在一起的不便啊等等，也是容易引起军纪的混乱啊等等，所以这里面有很大很大的问题。所以当时这个军方在这个比如说特种部队还有海军陆战队、海豹突击队等等要招这个女性队员的时候，军中曾经有相当大的反弹。但是当然这个现在极左力量各方面的这个影响力都挺大的，所以就是可以说是强压的这个部队去执行了这种政策的改变。那部队中也相应的有了很多的这种所谓的培训，要怎么理解什么是 transgender 啊，这个跨性别的这个士兵啊，怎么样包容啊，还有 LGBTQ 这些人的是怎么样应对，军中要对他们采用什么样的政策啊等等。那这里面就是说你不要，大家不要看好像只是一个，好像只是对一般士兵一般军官的影响，好像是只是一个包容性的问题，但实际上这个会引起整个军方的这个运作机制上甚至会有一些变化。我给大家举一个例子啊，以前这个美国陆军的话，在这个军医系统里面很明确的，当然是医生是司令官，医生指挥护士，对吧？因为医生是医学方面权威嘛，那从医疗方面当然是医生对病人的生命负责，对吧？但是呢，当时呢，这个女性化的这个左派的力量非常强大，所以呢，当然也是推动这个奥巴马政府要他任命一个最高的这个军方的陆军的这个 Surgeon General 是女性的将军。对，所以奥巴马当时他就挑了一位女性将军来做这个 Surgeon General， 是就是等于是陆军的总的这个中文怎么讲就是 Surgeon General 吧，这个总的医务方面最高的官员了。但是呢这个就带来一个麻烦了，你知道吗？这个女性的这个将军呢，她是一个护士，她是属于 nurse corps， 她不是医生这就带来一个问题，就是变成这护士要指挥医生了，对吧？但是呢，这作为一个更大的麻烦是在后续的，因为作为护士这个领域升上来的这个将军，他所了解的过去的同僚基本上都是护士，对吧？就是他很熟悉，他要扶持的人是护士，同时他要扶持的人就是女性的将军，所以到后来的几年里面，几乎就是说很多很多的女性的这个上校被提升为将军。很多的护士被提升为不同级别的这个指挥官， okay. 就大面积的出现了这个护士指挥医生这样一个局面，这在正常的医院里面是不可思议的一件事情，知道吧？所以但是整个部队就是因为这个你要强调女性
啊，这个多么优秀啊，强调这个女性，就是说我这里不是歧视女性，是很优秀，但是我就说你如果因为一个政治理念把这样东西导入到这个军中系统里面，而军中又有绝对的权威，一个将军下一个命令我要提拔谁，那就是提拔谁，对吧？所以这样的体系下面，你就会使得整个部队就开始这个军医系统就开始偏嘛。所以到后来每一届的这个军中的这个最高的这个医疗官员都是女性的，而且绝大多数都是护士，就是护士要提拔护士，护士我也不想把这个让给医生，知道吗？所以就变成这样一个局面。所以你大家可以想象一下，以后如果啊，比如说。提拔了一个 transgender 的人作为一个将军，那么他要提拔下面的人里面很可能就有其他人也是 transgender， 对吧？那么在这种情况下，他会进一步扶持其他的人，要进一步在军中通过其他的法令来进一步支持 transgender 人在就是领导重要的位置。所以这个就是说你看起来好像只是一个简单的政策，只是一个包容的政策，但实际上它会带来军中整个结构性的一些很大的一个变化。所以这个实际上是反过来说，是对于军中的人这个战斗力来说是很危险的。看起来好像，比如说你是增加了一个女性的很能干的这个士兵，但是对于整个军中的这个管理，其实带来相当大的挑战。所以现在我觉得反过来说，实际上就是这个政治正确对于军中的影响力是很深远的所以不是那么简单的事情。所以他卡尔森的批评是有道理的，就是说你。部队你不强调自己战斗力的变化来应对中共带来的威胁，反而是聚焦在这个什么军队更加包容女性啊，或者是说对 LGBTQ 等这些人群的宽容啊等等，这个实际上当然是有一点本末倒置。让您这一讲呢，确实是挺让大家震撼的。我们在中国有句话叫做。外行领导内行，听到过叫做任人唯亲。那么在美国呢，这句话呢转变成是政治正确，那么符合了这种政治意识形态的话呢，我就可以提我认为的有这种意识形态的，而不去管这种专业化的一些技能。那么把护士呢任命成医生的上级，然后呢护士给医生来下指令，这是蛮有意思的一个情况哈。那么这就这是小旭博士今天跟我们来去讲。但是最近的这事情的导火索呢是一个媒体人，那我呢自己也是媒体人。今天呢在美国这种极左或者是左派的一些作为呢，如果发展到部队当中，咱们在社会上呢我们已经听到了对个人言论的推特的封杀，这是大公司。那么媒体呢去进行监督的时候，媒体人遭到来自军方的抨击，特别是呢一个议员，民选的议员也要被带着一个军人来对平民来讲话的话，这个东西挺吓人的，你知道吗，林小旭博士？就是这种事情，实际上是作为一个议员来说，你应该在有这个基本常识，你不应该用自己的这个政治影响力来破坏这样一个士兵的他的前程，不管这个士兵是现役的还是预备役的，你这么做就是让他违规嘛，对不对？所以你作为议员来说，你等于是利用了这个人。反过来说，这个人你自己是无知的被利用了，所以这个都是不应该发生的事情。这两天呢，我们在网络上也看到了啊，他们就在推出一个西点军校的军人呢，他们自己戴着那个帽子打开翻过来的时候，里边那个内里呢就写了一段话，叫做呢。一定要实现共产主义。那我看到那张照片，我们知道此前两年前呢也有这样的，就是一些士兵啊，西点军校的军官也是呢打开他们那些背心啊或什么的，写着这个共产主义啊等等的这些观念啊，崇尚毛泽东啊，这是让我们非常吃惊的一个情况。那么现在呢，如果说这样的一个事情在军校里边，那么在军队里边也有这种大面积的左倾的这样的一个意识形态，现在是男女呀、变性人呐、或者是刚才呢像奥斯汀这位新的国防部长，此前我们在节目当中讨论过跟您，他就直接讲到了呢，说部队里边有一些极端倾向，要铲除这些极端分子。那么我们呢就听到呢来自一些家属，军队的一些家属呢，他们就讲到他们的自己的孩子在军队里边，其实一些属于保守派的，他们都非常的紧张，他们不断地去把自己社交账号上的公共这个平台上的一些发表的保守派的言论，他们都要删除掉，否则的话呢，他们可能会就会被清查，甚至呢失去自己的军籍，这是他们非常恐惧的一点。所以呢，这些事情都是不是可以理解成您刚才讲到的这种，或者是麦卡锡在呼吁的，在军队里边停止这种政治化的这一类？对，应该来说，对于军方人士的话，如果你要不得已在这个
自己的这个 Facebook 啊 Twitter 上面要删除自己比较保守派的言论来说，这个本身就已经是相当违背这个军中常规的这种做法。因为每个人自己的这个 Facebook Twitter 账号毕竟是属于个人的，你只要不是非常极端的这个就是恐怖主义的这种言论的话呢，应该是允许的，个人的这个账号是允许的。但是现在这个政治正确的力量已经达到这样一个程度，那个人们不得不自我审查，这个当然是一个很大的悲哀。那所以我也看到这个德州的参议员克鲁兹也是给这个Marine 陆军这个是给他们的将军吧，应该是给他们的 commander, 美国陆军的将军，是应该是 Marine 跟他们一样，是给他们发出一份信，要求他们见面这个沟通这件事情。所以我这里面我也觉得，就是保守派的这个议员的话，应该确实应该有更多的积极的发声，让他们就是来讲清楚，军方不能够随意的让自己的这个不管是军官还是士兵介入，直接介入政治，这个是违反军方的这种常规的做法的。我们看到呢，在去年呢，能不能动用军方去监督舞弊的这件事情呢，在美国吵得非常的厉害。那么就像呢，刚才一个保守派的人士评论员呢，他就讲到，如果同样的事情发生在川普的手里的话，现在国会马上就去听证了。那么刚才呢，我提到呢，这个 Ted Cruz 呢，已经是给去陆军包括五角大楼呢去信啊，之后呢，美国陆军的账号上推特账号呢，他们道歉了，然后呢，他把那张图片和对他 Cousin 的这种攻击呢，这个文字已经删除了，这个推特已经删除了。可是呢，我们就看到了这样一个倾向性的东西。那么我们想思考的，或者说我们要去观察的，就是这种底线是一点一点一点的不断的往前的去推进。那么这件事情，你现在我走十步，我退了五步，之后呢，我再走十步，我再退两步。其实呢，从一个意识形态来讲，已经不断的再去压缩保守派，或者是压缩言论自由，或者是压缩媒体的这种批评的职能。而现在这个过程确确实实就是在发生。您是否同意这个观点？是，现在有这样的这个趋势，当然是很危险的那塔克·卡森还是很有名的，所以也许在这件事情上，塔克·卡森能够顶得住，因为他本来就是比较尖锐的这个保守派的这个主持人，所以他受到各种各样的攻击经历多了，所以他能够顶得住。但是你要换其他的一些相对影响力小一点的保守派的这个主持人，不管是电台电视台的话，那么会不会有些人觉得，哎，那我还是尽量少谈一些这种话题，对不对？那免得引起冲突啊等等，或者引起自己受到人身威胁啊，或者是其他方面的这种威胁。所以我觉得这个事情看起来现在他 Carson 当然是这个事情得到了挽回军方向他道歉了，但是反过来说，这个事情也会带来负面的影响，其他的这些保守派的这些媒体人员可能会因此也会采取一种自我审查的一个态度。所以我觉得这个事情当然是对军方来说是不仅仅只是要道歉，像 Tucker Carlson 道歉的问题，实际上是一个军纪整肃的问题，应该在内部应该强调这个军方人员不能够介入政治。这件事情呢其实是蛮严重的。那么今天呢，我们把这件事情呢提出来，一个呢是我们的民选代表他是否能够维护住这种非政治性的单位，特别是军队啊，能不能维护住军队的这个中立，这是呢民选代表做的。但是我们确确实实在整个事件当中看到了，因为呢多方面的保守派的人士，记者呀，评论员呢，包括前部队的一些退役的军官呐等等，他们都对这件事情呢提出了质疑、批评和直接的抨击。有一个评论员我看到他说的很有意思，他说你现在呢用官方的推特，下次你是不是要派无人机来对付这些媒体人？哎，就说的很一针见血了。所以呢这件事情呢，我们能看到批评和监督这个力量有多么的大。所以呢对我个人来讲，今天我们谈论这件事情呢，第一我们能观察到美军方面政治化或者是左倾它到了一个什么样的程度，第二呢我们看到行使言论自由和对一个事情不符合美国宪法的时候大声的提出批评有多么大的作用。如果今天都没有人批评的话，那么 Tucker Carlson 会什么样子呢？那么下一个他再有类似的观点的话，那么军方会采取什么样的一些行动呢？是不是真的会用无人机来对付我们呢？就像麦卡锡呢，在这个他的昨天发表的这个推特当中，他说一位民主党议员在一场政治的噱头当中利用士兵去对付一个共和党人，你们要赶快停止这样的一个行动。